常用的一些制冷配件。这个是电子式的温控器，有的它的内机坏了，可以使用这个，比较简单和方便。这个是小风机，冰柜呀或者是展示柜啊，经常要用到的。这个是小风机，散热用的。这个是保护器，这种是碟形保护器，这几种都是比较常用的。这个是启动器，冰箱也是经常用的。启动器分为3种，像这个有3个抽头的，1个抽头的，还有一种2个抽头的。冰箱冰柜的还有一种重锤式的启动器。这个是温控器，现在出的都是智能的，它是电脑控制的，这种用的也比较少了。这个是背板，蒸发器，如果它的冷藏室漏了，可以给它使用这个。这个是最常用的铜管。这个是冷凝器，如果冰箱的高压漏了，可以是外挂冷凝器。这个是1.3米的，是加密的，看这个比较密实。这个是保温管，也是经常要用到的。再有就是压缩机了，如果它的压缩机坏掉了，也是要换压缩机的。这个也是经常要用到的。不过现在压缩机坏了，有些用户是不愿意修的，因为造价比较高，现在的家电比较便宜。这个是加吸贝拉的，这儿有一个小箭头，指的这个是回气管，这个是高压管，这个是工艺管。好，本期视频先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